欧洲太阳能十项全能绿建筑竞赛在巴黎近郊凡尔赛市举行。来自交大的兰花屋主打室内种植兰花以调节换气，继都市设计奖及能源效率奖后，再拿下公众票选奖第三名。都是跟同学们一起努力，然后一起熬夜在盖这个房子，然后让同学们感到这些房子是多么的沉重，要把这个房子盖出来真的很难，然后并且想办法在这个时间内拿到这些所有的分数，对我们来说都不是一件容易的事情。交大和其他19个国家角逐，参赛学生表示，看到其他团队用不同方法解决问题，收获很多。闭幕颁奖典礼中，交大锦上添花，又拿下创新奖第二名。我很高兴，我们的同学们在他们还在研究所的时候，就一起完成了一个房子，而且这个房子还是关于下一个世代的房子，关于我们的下一个世代应该怎么生活在台湾的房子。这项比赛竞赛项目包括建筑、工程、能源效率和都市设计等10项，最后总奖项第一名是由意大利获得。